俗语咧讲，人若唔照天理，天就袂照家己。气候的千变万化，又搁拄到疫情的扰乱，国际情势紧张，西方战火嘛不断。台湾的选战更加是拼甲你死我活，有的快乐，有的伤悲，就亲像人生的电影，唱嘛唱袂煞。不管安怎辛苦，咱嘛爱继续行。年渐渐活，这一年不管是好也是歹，嘛已经要过了。好，搁再歹，嘛是爱休困。趁过年烧烧喘，新的一年新的希望，脚步踏好稳，脚尾煞好在，做伙挑战咱的未来。新年恭喜！